朔風飄翻水旗，動氣相干。曹策進軍江東，兵勇將福強。我為國幫興雄師弟狂，結盟劉玄德，合兵策劃亂放。施展空中韜略，我敵有妙計蒼天，偏要過龍冇謀曹神約霜。天啊！天啊！任他百萬紅嘅絲，公瑾是同螻蟻，憑那天潛長江，定把曹兵水中，諸葛孔明是眼心咩福之患啊！看他奇謀這戰，真果是智勇無雙，紫荊傳言，說他能嘅了眼並啊！裝成義説前身，好待他前來探訪啊！真豔陽，佢假豔陽，我預料佢用計實在全無並狀。
淚欲謀害我，能恨平安。諸葛亮謀早已預防，虎穴同眠竟也無妨。韜光向敵迎，借來萬箭保身安。為令要將身喪，弓緊刀才殺我，又恨我應苦。有兩方，明知佢意詐相欺，我誠心過認。二到營前，待山人進去啊！參見都督。先生到來，先生請一坐。教坐。恭謹不知閣下大駕光臨，請恕我抱病之身，未能恭迎，都其為體諒噃。經聞都督身軀不適，所以特來問候啊！望都督你早復安康啊！先生有事乜了？本屆的三人聞道說道督抱讓我應求我。小樣何夢成一場，窺探的影咁無神迷夢，此身去樂並到也是平常。都督忠心於國事未安，上蒼庇佑人無恙。唉，天光在禍，天意不可量，勸佢報國要與貴吉祥，小兵又何須憂傷？若緊操兵囂張，我略解得岐王隨兵將。係先生快開一方，可保你安康。先生愛戴永記不忘。由此中捐過嚟，雲帆書號。果然
不出山人所料啊！周郎佢揸兵來又問將，此計瞞得過別人難瞞量，以如我詐又何妨？都督你燒烘辛勞遭魔障，我望問切保平安，為是你六物調和無兵裝，想必是積勞成病，在心防心病折磨。神頹喪，未覓得良知甘露，竟無妨，無可奈心若難求，不勝惆悵。林中虎中晚誓高陽，走公緊揸兵來瞞諸葛亮。我笑他奇差一仗，未能長，我從兵還以將成風日，他便命似羊。先生如何呢？無力踏破海角天涯，誓將心約來尋訪。都督啊！都督欲求心約志，只怕天涯海角兩茫茫。先生，咁係咪事無得意？先生又得意，不過都督你啦嘛。如何？都督啊！我睇出都督嘅兵緣，不若同把心約輸於帳上啊！都督你道如何啊？如此說，先生，請都督請。先生，我哋書寫已成，可否交換一同觀看呢？好一個一同觀看，如此說，都督前了。前火哈哈哈哈哈哈！周都督欲破曹兵，須用火，同時英雄之劍，令我韜略包啊倉。哎呀！還有個恨孔明，他有超人智慧，真令我寢食難安。自己隨妖刀，少女暗藏刀，
真令我仰慕先生才識我講了，一志雖能療軍兵，欲求痊愈，且待我開方。當中16字，包保你藥到回春。倘若不靈，眼孔明。陳妹人願擔成罪狀。稍待，藥方在此，請都督一項啊！大謀已關，欲破曹兵，須用火攻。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哎呀，好，好，好！先鋒對正氣如狂，又勝楊枝金露光，連環船上是一份長。哎呀，念到隆冬何處有東風，我不敢頹然若喪。哎，都督你又何須氣餒啊？曹操難面辭災殃，龐統佢進呢言，黑警上當，連那還選陣，似平亞陽，佢屬亞色天呢文，知無東風降，山人自有東風，可借。嚇！阿先生能借東風？失禮失禮，山人陳習此道啊！哦，令我無限驚惶。他熟習頓呢甲其門，才知居之上。先生能呼風喚雨，恭謹敬仰，飛呀上報緊打，請都督高打壇台，作法助你牽旗。斬將好啊！你將東風借萬分理想，將東風借早日罷息刀下槍，能助我火攻這茫茫。貧難
你撫慰的膽寒。他日破曹，你共居愁。一念到生靈塗炭，我便罪難當。望都督你助我成功，珍重一聲嚟保障。山人告退了，先生前了，都不前。周郎少女藏刀河淺涼，且看我安離虎穴，翻經上。呀！我把你個空命，你這個野道啊！我知兔死狗烹，你休怪我周郎無良。待等你把東風借取，然後便鳥盡弓藏。閒台下滿布伏兵，謀將你剁為肉醬。我誓除此心腹大患。大丈夫應有狠毒嘅心馬長。哈哈哈！哈哈！我蕭孔明生死在我手內，且看你還反啦！